肥皂泡，小的时候最爱玩的是吹肥皂泡。下雨的时节不能到山上、海边去玩，母亲总叫我们在廊子上吹肥皂泡。我们把肥皂放在一只小木碗里，加上点水使它融化，然后用一支竹笔沾上肥皂水，慢慢地吹起，吹起一个青圆的网球大小的泡。吹起来的肥皂泡很美丽，五色的浮光在那清清透明的球面上乱转。这梦幻般的肥皂泡是我们自己小心的轻轻吹起的，吹了起来，又轻轻飞起，是那么圆满，那么自由，那么透明，那么美丽。这梦幻般的肥皂泡一个一个的吹起，飞高。又一个一个的破裂，廊子是我们先驰的世界，这些是我快乐、骄傲、希望的广球，永远没有出过我们的廊子，都一个个在廊外的鱼丝分片中消失了。